也不要问，目光交错的一瞬，就注定了今生缘分。此情可以见真心，春雨间秋风也很乱乱纷纷是红尘，浮浮沉沉似幻似真，情之雨夜的结局也只是平静灿烂不过梦境，翻手是云，覆手是风，却难握住几分真情。飘随风不停，心难平静多保重啊。走了，走了。有朝一日，你真成了公民，要是再找一个的话，到时候想找一个什么样的女人啊？我啊，哎，你听说了吗？第一批特赦名单下来了。你不想知道里面都有谁？我命在天。
卖糖人儿。哎呦，这不是皇上吗？我给您请安了。皇上，我给您请安了。哎呀，起来。皇上，起来。哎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您都别走，走走走走，来，走走走。他能上哪儿去呢？今天一大早就不知道跑哪儿去了。这大哥真是的。哎，咱们上那边看看去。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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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是的。哎，这是什么胡同啊？不知道啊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您在这儿呢。啊！哎呀，大哥，您看您大清早的，身体又不好，就在家里歇着好。就是嘛，我在故宫里认路认得可好了。你第一次上玉清宫玩，还是我带的你。啊。啊，你赶快带大哥回家，我还得赶紧上班呢。啊，行啊，大哥，我走了啊。上班啊？对，我们俩现在在饭店工作呢。啊，好好好，有志气呀，自食其力。哎，咱们先回去吧，大哥，好吧，走啊。大哥，您找什么呢？哎，来来来，您找什么呢？我昨天那个扫帚啊，放得好好的，怎么今天就没有了呢？哎，我还以为你找什么呢？扫帚啊，是你五妹给收起来了。为什么？不就是为了让您不要上街去扫地了吗？您这个身体刚刚出来，还得……五妹，五妹，怎么了，大哥？大哥，怎么了？拿来。拿什么呀？拿来，大哥说的是扫帚。大哥，您看您，大清早的，我还以为要什么呢，闹了半天是扫帚啊。您就不要去扫地了，就是嘛，说多丢份儿。对呀，你不让我活了。我是为了学习怎么做一个普通人，我把地扫好了，这一步就迈开了。那您等着啊，我就去给您拿。也给我一把。啊，你看着点他啊。哎。大哥，您慢点扫啊。向左转，向右看齐，向前看。同志们，
今天是民兵训练第一天，大家要严肃认真地进行训练，要拿出干革命的精神，不怕苦，不怕累。现在大家先跟着我喊口号，要喊得大声一些，要喊出精神来。翻身不忘共产党，翻身不忘共产党，幸福不忘毛主席，幸福不忘毛主席。好，现在我们进行第一项训练，今天我们学习的是卧倒，我先给大家做一个示范。现在大家听我的口令，一二。主任，主任。哦，是老普啊，快请坐快请坐。主任，为什么不让我参加民兵训练呢？民兵训练是不是对我不放心？到植物园工作是我自愿来的，我喜欢植物，我最大的愿望就是和大家一样的生活。现在每个人都参加民兵训练，为什么不让我去呢？民兵训练的事儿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嘛。不让你去，是因为照顾你，你岁数大了，身体又不太好，参加民兵训练又要爬又要跑的，还在太阳下边，我可以，我怕你承受不了啊。等你找了老伴儿，再参加训练不迟。老伴儿，不忙，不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一定要找，人老岂能无伴儿啊？再说组织上也不能看着你孤身一人啊。怎么样，要不要我给你介绍一个？哎，来，劳烦您帮我看看这幅字画啊。来，哎，大哥，您就少抽点吧。哎，战犯管理所都管不了我的烟，你现在来管我？是，那你得少抽点。嗯。哎，老板，你知道文秀现在在哪儿吗？我想见见他。您怎么会想起他来了？今天王主任又提起找老伴儿的事，我突然就想起了文秀，以前真的挺对不住他的，不知他现在怎么样了。那我得去问问去。啊，老傅，老傅，哎呦，老万，哎，来，是我，里面请。哎。老傅，你就别翻腾了，我又不是来查东西的。没事儿，文秀走了也快十年了，临走的那几天我和林森还去看过他，那会儿啊已经不行了，就住离我们这儿不远。后来啊嫁了人，是个国民党军官，解放以后就不行了。文秀走的那会儿，他正当什么清洁工呢。我到他家里去啊，哎，真是家徒四壁呀。怎么会呢？离婚那会儿，皇上给他的钱呢？哎，一个妇道人家出了社会，什么都不懂。那钱七弄八弄，哎，就全没了。要是妹妹文善还活着，那还好点儿。可是。他又早早的死了，又碰上兵荒马乱的，谁家也没留下几个钱。哎呀，那他离开皇上也没落什么好啊。是啊，就是这株朱花，文秀再怎么穷酸他也舍不得卖呀。哦，
您小心点啊，您小心点啊。哎呀，没事没事。哎呀，怎么乱七八糟的，文秀就葬在这里，也不找一个好一点的地方，风水什么的都要看的嘛。哎，都那样了还顾什么风水啊？什么那样了？哎，你看，文秀是不喝酒的。不是说文秀的丈夫已经死了吗？那这个人是谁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女人的事，谁都不清楚。我娶了这么多的女人，却从来不知道她们在想什么。你别去啊！你别去啊！别拉住我！请问，您是文秀的丈夫吗？啊，你是皇上？我是公民，皇上已经死了。那你还认得我吗？我是宫里的电工，四海。啊，我们这些下人，你肯定是不认识的。但那几个该死的老太监，肯定会认得我的。那你是文秀的丈夫吗？本来我真的会和文秀结婚的，但她进了宫，当了你的妃子，我还当什么文秀的丈夫？但我知道，文秀一直都是喜欢我的，我俩是青梅竹马。那时的文秀是个多好的女孩，又聪明又厚道。我有罪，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文秀。你过来。你知道吗？文秀至死都生活在你的阴影之下，跟着你离开你都是悲惨的，这都是你一手造成的。你不爱她，为什么娶她还要虐待她？不是我要娶文秀的，我谁也不想娶，是万恶的皇宫逼我娶他们的，他们害了文秀也害了我呀。你还为自己辩解？你没有改造好。我有罪，我有罪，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文秀，我对不起你们。以后不要在这儿见到你，文秀恨你。呸！他们都恨我。李先生，您是荒地，我们是不是应该给您磕个头呢？我过去的所谓皇帝完全是罪恶的，过去的我已经死了，现在的我是新中国的劳动人民。普里先生，您现在身体状况好吗？我听说你以前抽鸦片。这完全是造谣，我这个人最痛恨鸦片的。
现在我身体状况很好，过去在皇宫的时候由于腐朽堕落弄得我身体极差，走一两里地我就喘不上气儿来，现在我可以整天干活也不觉得累啊，现在我才真正觉得年轻了。溥仪先生，您还会结婚吗？这个我可以告诉大家一个消息，溥仪先生马上就要到全国政协工作，成为一名文史资料研究专员。哦，啊，这里就是我们植物园的温室。我们在这里种植了很多花种。哎，你看，啊，这个就是兰花。兰花在我们中国是以高洁为象征的，在种植方面呢，兰花的根部很容易烂，不能够积水的啊，啊，你看。哦，溥仪先生，我可以为你照张相吗？啊啊，就在这儿。好啊，啊，哎，好。小王啊，你今天下班的时候把溥仪送回家。好的。前些天他就走丢了一次，把他家里人啊急得不得了。嗯，是。啊，来来来，来，我说两句。今天是为溥仪贺喜的，这第一喜啊，是溥仪结束了在植物园的劳动。大哥，正式到了政协报道。你们啊，可别小看了这个，这是正式的国家干部。溥仪啊，就是这个新国家的国家干部了。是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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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第二件喜事啊，是政协已经分了房子给溥仪，虽是小了点儿，但毕竟是他自己的房子。嗯，是啊。哎呀，不容易啊，不容易。哎，七叔别这样，别这样，今天一定要高兴啊，一定要高兴。对对，啊，高兴，高兴，要高兴，要高兴，高兴，高兴啊，高兴，高兴。哎，来来来，大哥，吃。总之啊，是过来了。嗯，真不错啊！什么时候学的这么好的手艺啊？我好久没吃到这么可口的菜了啊！嗨，哪是我做的呀？这是姨娘啊，特意给您做的。光是穿丸子就不知费了多少劲，我原想还学着点呢，看来呀，是学不成了。是姨娘啊，难怪呀！哎，姨娘是老北京了吧？没错，大小啊，我们一家子没离开过京城。还是做平民百姓的好啊，不用像我这样半辈子颠沛流离的，都没有过过安生的日子。是啊是啊，现在可是结束了，可是啊，要好好的过个安生的日子。你不知道，你一天过不上安生日子，我们一天也不安生啊。安生日子，想都不敢想啊。哎，这怎么想都不敢想呢？古人说呀，悲莫大于心死，只要心不死啊，就没什么不敢想的，不就是过个安生日子吗？哎，这么简单的愿望，如果你想都不敢想的话，那我们可真是不要再做人了。哎呀，你瞎说什么呀？这位姑娘是？哦，这位是童老太太的姑娘。哦，大哥，您真的没见过这位童姑娘？前几年啊，她差点就成了咱们二弟的媳妇儿。那时候啊，他们母女俩已经去了长春，要不是日本人非要二弟取绰号，她就成了二弟的媳妇儿了。哎，这事儿没成，可把人家童姑娘给耽误了，到现在还是单身一人呢。那又是我们家的罪过了。哎，就不要提过去的事了。是是。哎，来，喝酒喝酒。来，你到这儿来，我不会喝酒，你陪我大哥多喝点啊。来，哎，坐这儿。嗯，来喝。啊，来，啊，来。大哥，搬到单身宿舍住的还惯吧？要不先到我那儿住住。住得惯，还可以啊。哎，那倒是，大爷总不能老让你来照顾吧？您放心，会有人照顾的。
是啊。师叔啊，我听说你要当马政局的顾问，你这么大的岁数了，就不怕从马上掉下来？那是不可能的。你什么时候去看看我的马？现在全中国的军马都在我手里。哎，七叔啊，有没有那种出汗像血一样的宝马呀？哎，那只是传说，根本没有这种马。有，怎么会没有？只是绝了种。谁呀？啊，你呀，进来。哎，啊，坐坐。哎，啊，喝点水吧。啊啊，不用了。啊，坐着吧。啊。我自己来，自己来。听说你对我不满意，听说你是嫌我不参加工作。你为什么不参加工作？你为什么不自食其力？我真不明白。我看你童姑娘又聪明又伶俐的，如果你参加工作，一定会做得非常好的。你知不知道，在清室倒台以后，皇族里有多少人是靠变卖家里的东西在过日子的？那他们为什么不参加工作呢？不融入新的社会，只有死路一条。他们和我一样，认为参加工作是丢了身份。身份？哎呀，死脑筋，真是死脑筋呐！再这样下去，他们只有死路一条。身份？什么是身份？我这么多年啊，都是一直劳动过来的，连我的五妹都去饭店上班。论身份，你们谁能比得过她呀？那是不能比，但终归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看法。你告诉我，你不娶我，是不是还有别的原因呢？我结婚结怕了，行不行？这不是理由啊。怎么不是理由？这就是最好的理由。我已经结了四次婚了，你知不知道？那又怎么样？我不想结婚了。那这辈子你就一个人在这个房间里过？是啊。你在骗我，你只是不想娶我。胡说。你不想娶其人，你不想和旧皇室再扯上关系，你怕了。我怕？我怕什么？我怕皇上。不要叫我皇上。你走吧，走走走。皇上，皇上，你不能这样啊！这样太苦了，苦了你自己，也苦了关心你的人。不要再说了，我跟你没缘。走走走走。那年，我嫁不了普杰，就知道自己这一生的命运了。但是不要紧，我生是皇族的人，死是皇族的鬼。不要啊！不要啊！不要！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！不要动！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！
生是皇族的人，死是皇族的鬼。当年文秀也说过这句话。我替我那闺女向您赔不是了，惊吓了您老人家，真是罪该万死啊。这事儿啊，要搁从前，那您佟大奶奶一家全都得死。不许再这样说话。是该死，是该死啊！我那闺女啊，全是让我给惯坏了。哎，家里没男孩，打小就把她当男孩养，从小练武练剑的，也没个女人家的样儿啊。她那脾气又倔，想什么呀也不跟我说呀。哎，对了，那天呢，就说去朋友家去串门去了，我也没往心里去呀。哪成想他就出事儿了呀。哎，看来呀，我们家这闺女呀，她这辈子就是一人过了。难得她是个烈性女子。那佟姑娘呢？我让她上天津的表姐家去散散心去。嗯，这样也好，等他回来了就告诉他一声我们来过了，让他好好休息。从今以后，我的婚事大家不要再瞎操心了，我自己的事自己做主。走开！老婆，电话。啊，来了。男的女的？啊，女的。说我不在。好嘞。啊。哎，你们说说啊，政协里面可能就属我们这个组光棍最多，干脆叫光棍组算了。嗯。人家说啊，寡妇门前是非多，那光棍门前什么多呀？啊，是啊。咱们光棍门前什么多呀？蚂蚁多。你别看老普啊，他说话可真逗。是是是。什么事啊？这么高兴？哎，哎，安静了啊！我们现在开始学习。今天是传达周恩来总理在本会常委会第一次会议上的报告。老婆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我的笔不见了。哎，不见了就不见了，你干嘛非要笔啊？听报告不记录怎么行呢？我的记性又不好，我回去以后怎么学习啊？哎呀，那大伙儿帮他找找，
哎，好，哎，帮帮忙，帮帮忙！刚才还在这儿呢。哎呀，我没看这个嘛，我刚才是看了这本书，不是，是这本，哎，是这本嘛。然后我之前的，行了，行了，别找了，还学习不？还学习不？学。这支笔你先拿去用，别再弄丢了啊！谢谢啊，这可是新的。好。咱们现在接着传达，文史资料要搞好，这对以后研究历史有帮助。不要哗众取宠，故作惊人之笔。最近我看了一篇，很好，讲的是袁世凯挟制熊希龄解散国民党的经过，这可以让我们的青年认识中国的封建政治，把历代的奴隶、封建政治揭露出来，对教育青年有好处。我们无产阶级的政治就是光明磊落，当面批评，治病救人。希望明格的同志把蒋介石的事情写下来。少李老，可以写几件事吗？要把旧的东西揭发出来，不仅要写旧的政治，还有旧的文艺。现在文化部正在批判。我们收集资料，就是要我们的同辈把遭遇写出来。研究文史资料要有个方向，以教育启发后代，啊，大家认真学习一下。你等等我嘛！啊，哎，你回来了啊！那边玩去啊！做什么好吃的呢？回来了！哎，回来了！回来了！妈妈，哎，好，别碰着你！打你！打你！哎呦！小心点儿！哎呀，别闹了，来过来啊！玩啊！哎呀，没事，跟我玩，听见没？啊！你瞧，又出去约会去了。哼，看看人家穿的多鲜亮啊！嗯，哎，她原来的丈夫呢？怎么说离就离了？嗨，那谁知道呢？谁知道是不是丈夫啊？我看呀，住在一块儿，怎么说呀，好像也有个一年多了吧？啊，你说呢？人家啊是下得了手，不好就离，再找个好的，不像我们死死的守一辈子。你说呢？我说呀，也是这么个理儿。你说吧，可不呗。快吃啊！哎，来，慢用啊！哎，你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得赶快找啊，岁数不小了。见了几个都不理想。怎么了？嗯，对上我的吧，钱挣的还没我多呢。我对上的，人家还要找年轻的，什么大学生啊。歌舞团的了，也轮不上我呀。那你到底要找什么样的？不管什么样的吧，只要对我好就行了。嗯。找到对象没有？还没影呢。啊，我认识一个政协里的专员，他们那儿单身挺多的，又是有身份的人。你要不要试试？政协？啊？那要求很高吧？我看你的条件就很好，试试吧。嗯，那好吧，那就试试。哎，你看这本书不错，有几本那个。哎，老婆，嗯，上次那个歌舞团的不错呀，懂得好几国外语。哎呀，啊，那人，哎，那人长得也漂亮。老婆，你可不能像过去在宫里选妃子，挑来挑去的。啊，
哎，老周，你看看这个怎么样？嗯，哎，我看不错。哎，人品怎么样啊？他是做什么的？在医院里做护士工作。啊，护士。我其实一直就想找一个搞医护工作的嘛。哎，哎，那会儿我刚出来啊，就提出过当医生。周总理泼我的冷水，说我不懂医。其实我是懂医的。哎，你看，我懂中医嘛。啊，那么我给你介绍介绍。喂，找谁？淑贤，电话。嗯，等一会儿啊。喂，什么？皇帝？行了，别开玩笑了，瞎闹。哎，又给你介绍什么主了？嗨，净些没影的事儿。嗨，越是没影的事儿啊，他就越有影。哎，说给我听听，是个什么人？哎，我也给你参谋参谋。我呀，不想说。哎，咱们俩真是挺有缘的。我跟他离婚都十几年了，他的情况我不清楚。被人民政府抓起来枪毙了，给不给我鞠躬？哎，你放不放手啊你？行了行了，这么小就得出嫁，真是怪可怜的。